朋友们，大家好，我是 Lisa。周五美股三大指数再创历史新高啊，共振上涨，表现还是非常不错的。标普包括纳斯达克指数啊，周线级别实现了9连阳的走势，非常强势。目前指数的这种多头波段的这种行情啊，非常良好，那没有任何破坏。仅仅调了3天之后啊，马上就止跌，并且创了新高。上周的话呢，我把这个指数 ETF 重新又接了回来啊，就是3倍做多纳指 ETF TQQ。那么我在上周直播的时候呢，不止一次讲过，就是如果说大家当下觉得说我个人对于选股的能力比较薄弱的话，我又不想这个错过当下的这波美股行情，那么最简单的一个方法，你就是买指数 ETF。个股想不明白，那么指数你还做不明白吗？对不对？只要指数的这种主升结构没有发生破坏，大量出手，而且可以去做波段。在去年的时候，老粉应该大家都记得，就是在1月份、2月份的时候，因为当时我们在直播间曾经跟大家分享过，就是指数去做空，对吧？但是当时做空的时候呢，我们也讲过，就是必须当天买当天卖，不能做隔日。为什么？因为当时美股持续下跌啊，那么做空肯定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呢，随着美股的下跌，市场很可能会出现一些护盘那种信号的，包括川普的讲话都会影响指数的这样一个反弹。如果我们做空之后，当天没有卖掉，盘后比如说川普发表讲话啊，来去刺激美股的话，那第二天美股一个高开，你直接爆仓了啊。所以当时的话呢，只能是做日内做空。但是现在的话呢，随着美股啊一举收回了这个之前的失地，创了新高，并且走着趋势行情，那么当它的趋势一旦形成之后的话，它就不会轻易结束。这种行情我们是可以去长期持有的，我们可以去做波段，比如说持有半个月啊、1个月都是可以的，只要指数走势没有见顶，我们都可以拿一拿，呀，都可以拿一拿。这个我觉得也是大家接下来可以重点关注的，我觉得指数应该还有新高。但是呢，大家要注意一点，就是随着指数不断的走强，周线级别的话呢，已经实现了9连阳了，这已经非常离谱了，啊，乖离率非常大，离它的下方的那个年线啊比较远。那么连续大涨之后呢，也容易积累一定的这样的一个压力。通常来讲，对于美股的指数来讲是不会那种疯涨的，只会慢涨啊。那么如果离下方的这个年限比较远的话，那指数随时可能会出现修正的啊。那么我觉得9连阳之后10连阳的这个概率是应然有所减弱的。所以说，大家如果想去做指数 ETF 的话，那么一定要控制好你的仓位，而且在小时级别里面来去设置你的防守啊，防守一定要设置的稍微小一点啊，不要太大。但是呢，目前指数啊这种组成行情还在，那么这种回调休息并不是见顶，只是为了来消化一下指标的。所以说，即便是指数接下来有小幅度的调整，也不需要担心。调整下来的话，我们依然可以调整去低吸它，没有任何问题啊。我觉得指数接下来还是能做的，还是能做的。消息面上的话呢，就是目前不管是俄乌冲突，还是这个美伊冲突，还是以色列啊，这个中东局势，目前在周末这个期间都在不断的发酵，有点儿愈演愈烈的这种征兆了。如果这个冲突战争进一步的扩散的话，那么对于美股来讲也会造成一定的调整压力的。但是呢，我之前也讲过，就是目前市场对于这种外围的这种所谓的战争也好、冲突也好，影响越来越弱了啊，影响越来越弱了。那么市场的目光已经重新放回到了美股上本身公司的基本面儿、财报这一块儿。所以接下来即便是冲突有加剧的话，那么对于美股来讲，我觉得是仅仅可能影响就是开盘啊，比如说开盘一边跳水一边回调，盘中就会马上被资金承接再拉起来，出现那种日内的剩余反转的走势啊。所以说目前的话呢，我们还是把目光放回到美股的这样的一个本身。本周的话呢，宏观数据方面大家要重点关注一下，因为本周一要发布 PMI，然后星期三的话呢，小非农，周五是非农数据，周一所公的这个 PMI 就是采购经理人指数呢，预计还是会维持在繁荣区间，预测值的话呢是52.6啊。那么今年以来呢，美国 PMI 的话呢，基本上都是在50以上的。我觉得如果说这个数值能够保持住的话，应该没什么问题。那么周三的小非农的预测值的话呢是11万啊，周五的大非农预测值是9.6万。非农如果低于10万的话，可能会导致市场说认为啊，
经济放缓，或者说经济会有衰退的预期，那么这个非农数据就有可能会是本周市场的一个小小的雷啊。大涨之后高位，如果非农表现比较弱的话，那也可能会加快美股的这样的一个调整的，这个是我们需要注意的地方。但是我们讲过，就所谓的消息，所谓的这种这个经济数据也好，我们还是要看市场的本身啊，还看美股本身，因为有的时候经济数据可能一般，但是美股仍然是创新高的。有的时候经济数据很好，但是美股很可能是高开低走的。所以说我们还是以市场走势为基准啊。目前来看没有任何问题，继续做多。个股方面的话呢，周五我个人的账户的话呢，又进行了一定的调整啊，有的个股进行了加仓。那么加仓是哪只票呢？就是微软。周五的美股的话呢，表现非常不错，科技股啊，虽然说是下跌的，但是内部软件还是不错的啊。像硬件存储概念的美光闪迪啊，再创了历史的新高。那么我们周五的时候也跟大家讲过，开盘我们有说过啊，再买回来，对吧？美光科技的话，我们是在5月20号当周周三、周四的时候让大家上车的，当时博弈它的反弹啊，但是结果没想到这个川普很给力啊，这个呃对美光预期很高，结果美光到当天涨了将近20%，创新高，但是结果第二天有点弱了，我们当天止盈走掉了。那为了保住我们的利润，因为美光反包的时候，英特尔没有什么表现，那么我们也是出于这个考虑止盈了。但是呢，中午的时候啊，调整几天之后又反包创新高了。那么目前来看的话呢，它的走势结构还在，那我们就重新再买回来，对吧？交易是一段一段做的。盘后的话呢，又涨了3个点，目前没有任何问题啊。美光继续持有，然后防守的话呢，我个人会考虑放到周五的这个最低点，也就是$940，以这个位置来作为我们只有一项防守啊。美光只要本周能够稳稳站在940以上，我就不会走，那我就继续看一看能不能奔着新高走一走。我觉得它是有希望突破1000以上的啊，因为我们在前2周的时候，当时我们就对它的预期就是看看能不能奔到1000，但是700多的时候，结果现在已经到了啊。那么接下来的话呢，我已经上了1000了，对吧？那我们就让它自己发挥吧。至于说能涨到哪儿，是能够涨到1100，还是能涨到1500，看它自己表现。只要它的主升结构没有发生破坏，我们就咬死不动，继续拿着。但是仓位的话呢，不是太重啊，没有我这个4月份的时候，当时仓位重，为什么？因为毕竟太高了，对不对？随时可能会渐渐回落的。闪迪的话呢，周五也创了新高，这也行，它俩是一起的啊。那么盘后也是高开2个点，也可以拿一拿，走势都没有什么问题。那么它的这个防守的话，可以放到哪儿呢？同样的也是一样的啊，放到周五的这个最低点，差不多是161700，咱们取整啊，1700也这个位置，只要没有跌破1700，我觉得都是这个收盘就是1694，我们来看一下，放到哪儿比较合理一点呢？可以1640啊，sorry 看错了，1640放到1640这个位置作为我们的一个防守，这个位置不跌破，咬死不动，看看还有没有新高。但是呢，只有闪迪美光大涨，和它同一级这个上涨的英特尔，周五的表现非常差啊，这个大跌了将近5%，盘后又跌了1%。那么很显然啊，这个票已经短期没有什么太好的机会了。这个是股票的话，我们在前2周的时候也上车了，对吧？5月21号当时调整到5线附近上车，但是结果没走出来啊。那么我们当时是止损走掉的，没赚，但是也没有亏太多，就是因为感觉什么呢？它的爆发力度没有之前那么强了。那么也正常，因为毕竟4月份的话呢，英特尔是涨幅最大的，那么它的这个位置又特别的高啊，爆发力度有的减弱，那么没什么问题。结果证明了，结束了，放量下跌，有资金跑路。短期来看，英特尔没什么机会了，不要去低吸它啊，没有什么反弹的这个机会了。你主升见顶的第一次抄底，它的反弹是一定会出现的。一旦反弹出现之后，再指望它走反弹，基本没什么希望。而且即便是有反弹的话，也没有5月初这一波反弹力度那么大。所以英特尔暂时不在我们的这样的一个关注范围之内了。那么中午除了硬件涨以外，软件也在涨啊，比如说微软。微软的话呢，中午是上涨了5%，盘后又高开了2%。在上周的时候我们就讲过啊，就是在5月19号的时候，当天我们就说过微软这是一次移动啊，当天是放量啊，
尝试冲击上方的半年线，虽然没成功，但是至少有资金在尝试打压高度。我当时就说过，只要微软能够突破半年线，我就选择加仓。那么结果周四的时候没上去，周五开盘一个高开直接上去了。那么周五按照计划执行了，那么当天收盘涨了5个点，盘后又涨了2个点。那么目前的微软的仓位的话呢，我就不打算动了。但是因为什么呢？因为它市值太大了，3万亿的市值啊，它不可能说这一波直接爆发性的行情就拉上去，不会的，它后面还得下来，还得再磨一磨。但是磨的这个空间的话呢，我觉得基本上就是在440左右啊，440到460这个区间再磨一磨，然后消化上方的年线。一旦年线再突破的话，我会再加一笔，然后我就不动了，继续拿它的主升，目标就是550啊。整体来看，微软下半年它走主升的几率，目前来看现在正在变高啊，正在变高。所以说我对它的观点不变，微软下半年会有一个主升行情啊，主升行情。因为万亿市值里面除了 Meta 它是最弱的，Meta 就不用讲了，那个是非常垃圾的。但是微软还是非常有希望的啊，还是非常有希望的。但是它需要时间，需要时间。我觉得得7月份之后吧，它才有机会这个逐渐的上行啊，逐渐上行。这个是周五加仓的一个股票。除了这个微软以外的话呢，英伟达呀，中午的话呢，我选择把它给处理掉了。英伟达的话呢，我是在4月份的时候，当时190左右进的场啊，进的场。其实最早的时候的话呢，就是在3月份，当时美股大跌的时候，我们将讲过，我说我英伟达如果跌到年线附近啊170左右，我会选择去抄底做多。当时没有买，为什么没有买呢？是因为当时我觉得指数没有这个确定性会见顶，我觉得美股可能反弹后还会下跌，但结果美股真的止跌了，并且还创了新高。那么后续的话呢，英伟达在大盘的配合之下走了起来啊，没有在最低点买入，那么突破了上方的均线190、188左右，又买回来了，接回来了，然后一路拿到了什么？一路拿到了这个230左右。九连阳当时本来打算做英伟达的 ETF 的，加杠杆的，但是涨得太高了，5万亿的市值涨那么高，有点害怕，就没有加。结果5月15号低开回落，当时只赢了一半啊，因为觉得英伟达的话呢，即便回调，调的力度也应该不会太大，结果调得很深。特别是周五的时候啊，早上一个冲高没问题，尾盘来了个跳水，这一个小跳水，说实话给我整懵了啊，没有征兆，突然就下来了，从正1.5直接跌到了这个负1.5左右啊，这个跳水的力度还是有点问题的。所以说周五收盘的时候就把英伟达剩那玩意也走掉了。目前来看，这个股票可能还要再磨一磨，但是我之前的观点不变，如果英伟达这个位置继续调整的话，它只要能够回调到200以下，我会重新选择再买回来的，然后继续降低成本，拿到长线。最理想的位置就是年线附近，但是我感觉英伟达回调的年线这个概率非常低，因为指数在新高，指数新高的话呢，英伟达就不太可能持续回落，因为它市值太大了。如果英伟达持续回落的话，又容易带崩指数的啊。所以说英伟达的话呢，暂时看一看吧。如果说能回到200以下买回来，如果回不到200以下的话，磨一磨后面创新高，我就追涨再买回来，然后加它的杠杆继续做多啊。这个是周五的个人的这个操作的一个情况啊。卖了英伟达，然后加了微软，然后又重新买回来美光，然后现在还在持有一些 TQQQ 的这样的一个 ETF，所以这个是我目前的持仓状况。基本上我的持仓每天都会在咱们直播间里面来跟大家来分享我的交易思路的。那么除了这几只股票的话呢，还有一个票就是戴尔科技啊。戴尔科技的话呢，中午也是大涨的，涨了32%，主要是这个发布的财报啊，财报非常好，营业收入啊、利润前景啊都超预期。而且戴尔的话呢，也大幅上调了2027年的财年的业绩预测，预计营收在1650亿到1690亿之间。那么这种的话呢，财报大涨，股价高开是能做的，不是不能追，可以追，但是你要控制好仓位，别激进，别满仓追啊，小仓位的做一做，追涨一下是没有问题的。因为它在财报发布之前，本身它就是上涨的啊，本身就是上涨的。那么股价自身就在走趋势，那么这种时候一旦发财报，只要财报不是特别差，它都会延续它的这样的一个惯性上涨的。如果财报非常好的话，那来一个大幅高开创新高是完全有可能的啊。所以说这种的话是可以追的，盘后依然高开2个点，能做啊，能做，控制好仓位就行。
除了这个以外的话呢，航空概念股上周表现也不错。那么主要是 SpaceX 6月份要上市了啊，6月12号要上市。那么太空概念股的话呢，还剩下2周的这个时间可以进行一个短线炒作。这个板块我个人不太喜欢，因为它没有什么太多的预期，它只是炒概念、炒消息的。那么一旦 SpaceX 上市，那么就是太空概念股回落的时候啊。那么我会留着资金，我会去等 SpaceX 上市之后我去买它的啊。但是上市第一天我肯定不买，为什么？因为这个票现在市场预期太高了，大家都看好，所有人都看好的时候，往往就是风险最大的时候。我最担心的就是它上市第一天大涨，然后涨到连续停牌，然后最高点来了边跳水冲高回落，当天追涨资金闷进去，第二天一个低开走回调。我最担心就是这种情况，所以说我会关注它，但是第一天不会买，我会从第二天开始留意它有没有进场机会。这个票的话呢，后续我也会带着大家在直播间里面怎么来给大家来分享一下这种新股我们该怎么做啊？新股该怎么做？我们一起来做一做这只股票，好吧？我会到时候结合它的这个盘中的表现如果有买点的话，我们到时候会在直播间给大家分享的。好，那么以上的话呢，就是关于周五行情的这个复盘总结。没有关注的朋友，希望大家给李小点麦订阅。如果大家有问题的话，可以发送到我们的评论区，或者锁定我们早上9点15分的早盘直播，都是没有问题的。好，那么咱们今天就聊到这里了。周五1早盘直播，不见不散，拜拜。